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Yes。今天我要教你制作一个天然的咳嗽药。一般上，如果你咳嗽的时候会去看医生，医生会给你一些药，在西医里强的咳嗽药，你喝了你会很累，会想要睡觉。如果没有这种比较强的咳嗽药，那喝下去呢又很慢好，那怎么办呢？今天我会教你制作一个天然的咳嗽药。这个咳嗽药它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它的化痰效果非常好。这个咳嗽药适合一家大小使用，而且这个天然的咳嗽药也非常的好吃，自己也可以在家里做。那就不用多说了，就立刻的马上做给你看。要准备的就是8粒的青桔，也叫橘子，广东话叫桔仔，8粒。这个是什么叶呢？这个就是左手香，要准备10叶的左手香。然后这个橘子呢，跟左手香要注意的就是不要有农药的左手香和不要有农药的橘子，这个是非常重要，不可以有农药的哈。然后这个10片的左手香拿来放水洗干净，然后这个橘子也是放水洗干净以后，然后把肮脏的水倒掉。你可以看这个碗里没有农药的左手香和橘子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准备的东西就是这里一把小刀，一个玻璃的空罐，一只汤匙。这个呢就是要来过滤残渣的。然后我改去用一块布。然后这个就是果汁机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8粒的橘子拿刀来切一半，一粒一粒的切一半。切了过后，把橘子它的汁压出来。最主要这个目的呢，就是把它的种子去掉，把橘子的种子去掉，这是最主要的目的然后弄好了，再用汤匙把它挖起来，把这些种子去掉。剩下的橘子它的汁呢，然后我们准备这个果汁机，然后把10片的左手香放进果汁机里面，然后再把橘子全部放进里面，然后橘子的水呢也倒进去，然后把它盖起来，开电，像打果汁这样，全部给它打碎掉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已经打碎了的左手香和青桔还是橘子，放一块布，把打碎了的左手香和橘子倒进这个布上面，把这个渣全部挤压，逼它的汁全部挤压出来。
就这样非常的浓稠的，几乎1杯的左手香和橘子它的汁。然后我们把它倒进一个玻璃的空罐，然后把它盖起来。放进冰橱里面。就那么简单，制作一个天然的咳嗽药，也叫感冒药。那你猜，这个它的味道是这样呢？是不是很酸？那我试给你看哈，只需要点一点点，不需要一大汤匙哦，不是一大汤匙这样子吃的哦，是点一点点汤匙那边，这样子吃，这样子。一点一点这样子吃，我跟你说，它不会很酸。如果你要好吃的话，你可以加蜂蜜，还是加黄糖。看啊，这是蜂蜜哦，这个是加蜂蜜下去，会是什么味道呢？加蜂蜜下去啊，它的味道非常非常的特别，非常的特别，清香又很爽口，又清香又爽口。给小孩子吃呢，小孩子一定非常爱吃，非常过瘾。但是呢，不可以喝多，会伤脾胃哦，因为它非常的浓稠。在吃的时候不是一大口的吃哦，是一点点咸在嘴里，慢慢在我们嘴巴里面给它化掉，就是这样子，一点一点。如果要咳嗽的时候呢，就是一点一点放在嘴巴那边给它化掉。如果是你有加蜂蜜下去的话，这样一罐的话，你要看好哦，你的小孩可能一下子把一罐吃到完哦，要记住哦，不要给小孩子一下子吃完这样多，等下伤脾胃哦。吃大概3天过后，一般上咳嗽都会消失。而且这个它有什么作用呢？它有消炎、清热、解毒、健胃、开胃、理气、行血、通膈、止咳、化痰的效果。它有助于排便、降血压、降胆固醇的作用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。如何制作一个天然的咳嗽药，适合一家大小来使用。方法有很多，每一种咳嗽药都有优点跟缺点。如果你有更好的方法来治疗咳嗽，欢迎你在下方留言，让大家可以交流，寻找一个最好的治疗咳嗽的方法。接下来感谢上一期粉丝的留言，治生舌的方法，感谢大家的分享，寻找出最好又最省的方式来治疗生舌。谢谢你的收看，新马草药自然医学，下一期见。